家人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小马。很久没有更新视频了，挺想家人们的。我现在正在武汉的街头，经过这几天忙完事情，我觉得我该找个地方常住在武汉了，不能带大家一起行九州，实属遗憾。我需要去寻找一个房子，住在这里。不说了，咱们找房子去。刚才听一个阿姨说，在这个地方还有房子住，这种老房子比较便宜，所以我去找找看有没有房子。现在下着好大的雨，又没有伞。姐你好，我想问一下，这里哪有房子租有没有啊？你要租个什么样的房子？就我一个人住。一个人住了，小房子没有啊？那你这大房子啊？大房子，我们这里这都是2室1厅的大房子。哦，那您这个租的话多少钱一个月？1500。1500啊？对。没有那种几百块钱的吗？没，现在还有一间房间也可以。一间你要找个你关系好的合并也是600-700块钱。那我是一个外乡人，我哪来的关系好的？那你外乡人也有外乡人的在一起关系好的，蛮多都是合并的。有的2-3个人聚这一套，一个人也是去500块钱，知不知道？你这我们这都大房，小那里没有小房。哦，都大房。对。哦，好吧。他们有的几个小朋友合伙租嘛。那姐，我想问一下，您这边的话还有哪里有房子租的？那你要找中介，那打电话啦，那个上面贴那么多呢，这别人贴的这个单间直租的啦。看到没？哦，好嘞，好嘞。直租也要800的，1200的，无中介费的，家电齐全的，看到没？看到了。看到了，谢谢您，谢谢您。打电话问一下嘛。谢谢。好，谢谢您。这位大姐人真好，说真的啊。这次来到武汉的话，其实能让我感觉武汉人的一种做事啊、说话的爽快，真的。你好，您那边有单间出租吗？有2个房间还空着的，有一个是950块钱，还有一个1000块钱，精装修的房子挺好。哦，950。你这不是有一个浦东单间是在哪个位置呢？顺道街自治社区有一个750块钱。你上面不是写的450到800吗？450的没有了。对，荣东社区，对，荣东社区有一个450的。离这边有多远呢？就在对面。往这边出去。哦，就对面是吧？对。好嘞，那我想去看一看，可以吗？就看450的。可以啊。那个楼梯7楼能接受吗？几楼？楼梯7楼。楼梯7楼是吧？对。7楼啊，可以啊。行，那我让我同事过来带你看。好嘞。好，行，我让我同事给你打个电话。好的。好，行。往这边出去往左拐。哦。哇，姐，您这是在熬汤啊？对呀。哇，很补啊。这补什么呀？往这边出去有可这边出去有两边进去。哦，行，谢谢啊。你看说了吧，这大姐很好吧？她说楼梯7楼，这倒没关系。哪里便宜就租在哪里。觉得现在有点流落街头了似的感觉。大姐说就这样子一直往前走，然后向左转就对了。哇，疼啊！哇，磕破血了！哇，好疼啊！哇，那里一个钢钉。这有没有一点公德心啊？哇靠，为啥要凸起这一点点嘞？哇，老疼啊！我现在都1.7米、1.6米了。在这个街道已经转过来了，但是不知道是在哪里呀？我觉得可能就是这条街吧。对方说要我在这里等他一下，他可能会过来接我。房子已经发过来了，长这个样子。
可以。老板，我在你这里坐一下哈，谢谢哈。这个房子好像没有空调的呀。没有空调是吧？对。没有空调不要紧，它只要有床有卫生间就可以。这些有吧？然后是独立的还是说共有的嘞？都是共有的。啊，到了，坐着小哥的车终于坐到了。哦，也是纯楼梯的吗？400多块钱不可能我能住到这个小区啊，肯定是住在那个老房子老街。有这么长的距离，怎么不骑电动车来呀？车子没电了。没电了，好吧。还要去找人。在这种房子7楼，应该就是那个前面黄色的那个房子，7楼。这小哥也是找的晕头转向的，因为他们属于2手中介，然后房子是布满了整个武汉。现在终于找到了，在前面这一栋房子，有个8层啊，这个房子在最顶楼。合租的话都是男孩子还是女孩子呢？男女都有。男女都有。哦，好的。但不过基本上说是合租，现在的人谁会在乎邻居是男是女啊？是的，年纪大的话，要是爬7楼，他也吃不消哈。啊，只是7楼而已。我现在爬了5楼，我都腿软了。希望后面的日子我会越来越平稳的走楼梯。帅哥，你不腿软吗？我习惯了。我爬了个，现在终于到7楼了，我就已经腿有点软了。就这个，哦，味道真重。就一个小房间，就这里面吧，就一张床，一个柜子，一个壁柜，都没有了。隔音效果好不好？这好像都是木质的。这隔音中间都隔的是好像都没有墙啊，全部都是板材的。因为中间要隔1层嘛。在照片里面看上去这个房间真漂亮，在这里面看上去这房间真小，大概我看一下，1米、2米、2.3米左右，1米、2米，差不多2米多，22得4，5个平方。这房间还没有5个平方，还没有4个多平方。然后这边的话就做饭。那做饭这些电费之类的水费是怎么算的呢？这边水费是我们承包的。哦，那电费呢？电费的话是民用电5毛8一度，一般通常的话，你如果是不用空调的话，这边应该会便宜一点的。那我这个如果说电费应该怎么交呢？看上去也没有独立的电表吧？我这边，对，你问一下。然后公共区域的话，每个月我们这边会派，就是通知那个就是做家政公司的人来这边给你做卫生的公共区域。那钱的话，我们不用出吧？说真的，这个房间特别迷你，真的可能只适合我一个人住啊。不过我也没有其他人住，只是在这里短暂的住1-2个月而已。楼层矮一点的，然后价格600-700也可以。600-700，我帮你找一下，现在就帮你找。你只要在中心家园这个附近吧。对，因为我一下子感觉这里面，你看那个窗户就开了一个那个钻耗子的孔。然后这里面都是闷的，都是用板材隔的，那里面一定会非常热，闷热。还是找稍微楼层低一点的，然后加上空气流通一点的好些吧。刚刚由高架桥的那一头来到高架桥的这一头，再继续看一下这边的房子。辛苦这位小哥了，房子特别多，小哥也很难找到自己公司的房子。这才叫土豪啊，弟兄们！走了几条街了，终于找到了。刚刚那个位置走错了，然后后来重新来过了。这是一个封闭式的小区，
好麻烦，小哥一直在那里反复操作密码，一直进不去。这里有电梯，要好很多，直接上来。哇，真黑啊！又是这个比那边要稍微大一点，电源还没给你，电是没开还是什么？这里有没电吗？电肯定有，只是隔壁不是有电吗？他们有人在。我也不知道是坏了还是没有，他到二说是弄不亮还能修，这些包所有的房子都是包维修的。这房间的声音，刺激！那电修一修。你要是确定的话，我就是这边可以和你们修。那个钱的话是怎么交？然后这边签完合同之后，在电子合同，然后在 APP 上面交就可以了，就在那个公众号里面交。嗯，然后是交1，交3，付1。对，不是押1付3，怎么让你是押3呢？那我问题付不了那么多啊。那你就押1付1，归100块钱啊。押1付1，归100块钱。对。刚刚因为那个小哥的话，房子的话要押金，然后不能单月租，所以我就单独再去找个房子，看一下有没有不要押金的，我只要租1个月到2个月。可能很多家人们会问，小马你为什么这么省啊？说的不好听一点，小马你为什么这么抠啊？其实兄弟们，其实小马就想跟家人们说一下，家家有本难念的经，这不是小马在装，而是确确实实自己只适合到这种家家有本难。